哎，说到 G20 有趣的插曲啊，今天早上有这样一段非常罕见的，习近平在不带讲稿的过程中啊，在媒体的镜头前被抓拍到的和世界领导人私下进行对话的现场视频。那我们请导播来放一下这一段视频。不合适。Everything we discuss is leaked to the paper. That's not appropriate.而且我们也不是那样进行的。And that's not how the way the conversation was conducted. 如果有诚心，咱们就以互相尊重的态度来进行很好的沟通。If there is, 否则这个结果就不好说了。If there is sincerity on your part, free and open and frank dialogue, and that is what we will continue to have, we will continue to look to work constructively together. But there will be things we will disagree on, and we will have to continue. 可以牵扯的，创造条件。Let's create the conditions first. 好，我们看到这样的一段视频呢，这呢是由 CTV 啊加拿大国家新闻记者发布到 Twitter 上面的一段视频。那么因为现场背景有一些音乐，有一些声音，他们到底说了什么，观众朋友们听不太清楚啊。那么根据现场所在的记者的整理报道，当时呢，习近平是通过翻译跟特鲁多讲说啊，我们呐讨论的一切都被泄露给了媒体和报纸，这是不恰当的。这不是我们对话的方式，对吗？说啊，如果我们有诚心，我们就必须在相互尊重的情况下进行沟通。如果不是这样，那么结果怎么样就不好说了。特鲁多呢，马上用英文回应啊，说在加拿大呢，我们相信自由、公开、坦诚的对话，我们会继续寻求建设性的合作，但是我们也会有不同的观点。习近平呢就说啊，说我们要先首先创造条件，然后呢和特鲁多握手就离开了。哎，那么之前的一天，习近平和特鲁多到底谈了什么？加拿大又向媒体透露了什么呢？一般人认为啊，可能有两方面啊。第一方面呢，是此前特鲁多就中国干涉加拿大国内选举的事务向习近平提出严重关切，这呢是加拿大国家邮报的一篇报道，引述当时在场的一位政府消息人士啊，所以呢应该是加拿大参与会谈的一位官员。还有呢，就是来自加拿大环球新闻的报道，说呢，说，哎，这是特鲁多和习近平三年来的首次会面，就孟晚舟事件之后两位加拿大人在中国被捕提出的有关我们叫做交涉。后来呢，这两人啊，在孟晚舟被释放之后也被释放，但是中国政府方面的观点是一直否认两件事之间存在联系。所以我们看啊，两种可能，第一方面呢是啊，这个加拿大的政府人士透露了啊，有关于中国政府涉嫌干预加拿大国内政治，还有一种呢是啊，加拿大政府人士透露了有关于孟晚舟和人质交换方面的更多细节。这样的透露呢，让习近平显得不太高兴。哎，那我们请何明先生来分析一下，你觉得整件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习近平说的有没有道理？我觉得就是首先呢，两国之间的元首啊，有一些秘密的会谈，一些共识，必须是通过外界来这个解决。有一些东西呢，西方不一样，西方是习惯于通过这样一种跟媒体透露啊，一个是向国民做一个交代，我们政治是怎么解决这些问题的。因为美国是一个这是西方的一个政客们的一个习惯行为，但是西方的政客也有一个问题，就是为了讨好和迎合。这个自己的政客会把这个对自己有利的这个秘密谈话的内容去透露给这个他的这个选民。现在在加拿大的一个讨论的一个焦点，就是说有中国的政府谁先去支持这个啊这个候选人啊。另外就是昨天吧，就是加拿大的国家情报系统宣布啊，抓捕了一个叫王耀森的一个人，35岁啊，生活在魁北克的郊区啊，然后他在魁北克的水电公司工作啊。我们知道是技术方面啊，魁北克的这个水电公司呢，是一个供应法语地区和新英格兰地区，甚至是纽约一些地区的电力都是他们供应。那么这个里面涉及到一些敏感的这个技术的问题。那么加拿大去指控这个人有四项罪名啊，那么说呢，其中是他跟中国的一个大学的机构里面去工作，但是这个事情是个司法案件。我们知道，如果没有经过司法的最好的审理，我们只能假设他是无罪的。所以这个是媒体上的一个渲染。另外是关于这个中国政府是不是支持了这个候选人，我呢就是不是很清楚。AUK， 我刚才在做节目之前，我说 AUK 有没有去查出相关的这个资料出来？这个也没有，怎么回事也没有，他只是国家情报局，叫 CSIS。这个跟那个什么战略国际研究中心它的那个是一样的，但是大家不要误会，这个是相当于是加拿大的 CIA， 叫 CSIS，
国家安全情报服务中心吧，就是这样一个，他出了一份报告，然后说有一个组织，这个组织里面呢包含有自由党的和保守党，这个是相当于美国的民主党共和党这两个大党，自由党和保守党，在加拿大包括这两党的候选人，他有大概11个候选人，有这样一个组织，这个组织呢有大量的资金，大概有25万美元的资金投入，来支持这个。但如果说是一般的，像比如说正常的民间组织啊，这些有这样的资金进入，没有什么了不起，25万也不是什么大数字。但是这个其中这个组织里面有很多成员是中国共产党的成员，所以因为意识形态的不同，所以你把这个钱投到加拿大，大家就会很紧张。但其实这个事儿呢不是一个新闻，被披露出来的时候是大概10天前吧，被披露出来算是一个新闻。但这事儿发生在什么时候呢？2019年。所以其实也没有什么，好像如果是当时对加拿大的政坛造成什么影响的话，当时就会是个大新闻。你隔了这么多年，你闹出来以后，其实就是怎么讲呢，有点算旧账，那没有太大。但这个事情是引起加拿大的政坛的一个比较警惕的。因为2016年的美国总统大选是有明显的俄罗斯的和伊朗的这个干涉，所以大家对这种共产党国家或者是意识形态不同的国家，对我这个大选你把资金给投进来，就是非常敏感的一件事情。你包括刚才讲的这个王耀生的这个事情也是，就是你如果是另外一个国家的话，可能就不是太大的问题，但很好死不死你是中国来的，所以他就因为两国的这个意识形态的不同，中国崛起给整个世界造成的这个扰动，大家会觉得你是一个中国来的科学家或者是怎么样，会觉得非常敏感。但是王耀生这个事儿是不是一个很大的事儿呢？确实是一个很大的事儿，因为这个中国的科学家在西方，在美国，在加拿大参与一些项目，然后再把这个项目拿回中国去挣钱，这个是一个我从华裔的角度来讲是一个严重的影响我们华裔的利益的事儿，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事儿。这个你想想以后还这个不管是美国的公司加拿大的公司，以后他们在雇佣华裔的时候他们会怎么想，对吧？你们是把钱挣了，你们两头去挣钱，那对于我们华裔呢，这个是我觉得这些人是非常非常糟糕的，以后不要再做这样的事。虽然都是同胞，你为你的国家去挣钱，你为你的国家去引入技术，我不反对，但是光明正大的去做，不要去做这样偷鸡摸狗的事儿，给我们的华裔抹黑，这是我的一个态度。我觉得王耀生这个案子还没有经过最好的司法的认定，这只是一个警方或者是甚至还只是官方政府的一种说明，真正的真相是怎么样我们并不知道。但是我们知道在美国进行司法的调查过程中间，美国是有很好的令人尊重的独立司法，很多的被调查的这个立案的这个教授或者是一些专家最后面并没有被证明他们是犯罪，所以我们对王耀生先生这个案子还是抱非常谨慎的态度。另外就是任何族裔任何国家的人都会在某一些国家犯罪，这些国家和犯罪呢不要太泛滥，不要太泛指说一定是我们华裔怎么样，那你有一天是可能日本人在犯罪，那你觉得日本人丢脸吗？我觉得这些事情是他个人的行为，中国人不要把自己的一些同胞人的行为跟自己有态度的密切在一起。但是你刚才讲的一个选举的问题，这就是我在美国和加拿大的时候经常看到的一种现象，这样的现象就是有一批华人非常积极的参政，我开始也是持一种非常支持的态度，我觉得华人参政挺好啊。后来我发现问题比我们想象的复杂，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些喜欢参政的人嘛，他又同时喜欢跟台湾啊，或者是跟中国大陆啊，或者是跟香港啊，他有一个非常密切的关系，因为中国人的这种故乡情结，相比之下还是比较重的，所以他就会使这个选举会产生一个可能性的外国干涉。刚才艾瑞克说啊，这是中国的意识形态，是土啊这个伊朗，其实不仅是这个中国，你哪怕是来自于法国，你来去参与来去支持这个选举，当时法国和魁北克的中间就产生过这样的冲突，加拿大是非常生气的。对，你这个法国不能法国直接就放了话说魁北克你独立，我第一个承认你独立，对，把加拿大的首相也气得跳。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美国的政治参加的时候特别特别的小心，因为有一些事情我们一般的你单独的一个犯罪可能是一个孤立的事情，但是一旦涉及到政客，他就会变得很敏感，
很敏感。比如说你一个州的人给另外一个州的人竞选啊，去支持这个捐款，你都可能会涉及到尼众的这个行为，因为政客们的行为是在美国受到非常严厉的监督，加拿大也是一样的。所以如果你要真心的去参加加拿大的政治，即使你支持这个党无所谓的，你什么立场也是无所谓的，但是你一定要跟另外一个国家是切割，这个国家不管是中国大陆还是台湾还是这个香港还是这个法国都应该是切割的，你不能两边都跑，两边都跑，你一下子跑到领事馆去参加一个活动，然后又跑到另外一个地方参加活动，你就完了。你参加领事馆活动也不是违法，对不对？但是你同时参加领事馆活动，再去参加另外一个活动，就使这个问题变得很含混。对，那么你刚才讲的这个事情呢，因为是在2019年发生的，因为现在大家都在编织这个中国到底是怎么去伤害西方的，所以很多事情在这个时候可能会放大，可能会变成一个大家一种说法。实际上他到底有没有触犯加拿大的法律呢？也大家也并不清楚。但是作为一个东西讲出来，尤其是假如像特鲁多跟这个习近平去讲了这个事情，确实是比较冒失的。因为特鲁多这个人嘛，我觉得他算一个正常人，也许他长得比较英壮嘛，我一直对他比较好感，再加上他的爷爷或者是他的父亲，我没有对他什么恶意，但是他老是在政治上表现出比较有意思，尤其是这个当年的这个叫什么，川普也在啊魁北克开的一个是 G20 的集体会议啊，也是把他羞辱了一通，你还记得吗？对，嗯，你还记得这个事吗？记得这个事啊，当时不仅仅是川普羞辱啊，这个川普当时的啊，这个当时川普非常信任的一位经济学家，带引号的经济学家纳瓦罗啊。这是在开会之后直接跟媒体说出地狱里面有属于特鲁多的一个特殊的位置，那么就是这个话，是指的那个是北美自由贸易协定那个时候，应该是之前的那个时候，对中美啊美加墨谈判的时候的相关的有关的协议啊。好，说完跟 G20 有关，我这个还是我还是要讲几句，就是说我觉得习近平老是说要讲好中国的故事，我认为最能够讲好中国故事的只有一个人，就是习近平。就像美国能够讲好美国故事的人只有一个人，拜登总统。就像加拿大人讲好加拿大故事的人就是特鲁多。那么习近平今天的这样一个视频，我看到中英文的这个世界啊，至少是两个反应，那就是中文的世界里面字那当时骂的比较多，对吧？也学美国人骂总统骂领导人是一个习惯，这个没什么了啊。那么我看到了一些西方的一些评论，觉得哇很惊异啊，很惊异啊，因为这个人就像一个紫禁城的皇帝才能没出来过，每天都是讲空话套话假话，对吧？同一个人他讲一个人话，对不对？所以这个说明一个什么道理，就是说明这个你真的是要面对这个媒体来讲话，对吧？哎，对，说到这一点啊，我也跟特鲁多说一句话。因为我们知道啊，在美国即使是我们叫做私下的这种领导人会议啊，但是在场的会员都会定点定向的向媒体放风，对媒体我们叫做重构叙事啊，把话向自己有利的方向来延伸。这在美国基本我们是行内的规矩。对。那么即使呢，在每一次我们说习近平和拜登的会议之后，美国也会有匿名高级官员向媒体透露各种各样的消息。其实呢，这一点啊，我觉得啊，错不是加拿大方面有人向媒体提前透露的消息，而是你中国这一方面什么都不说，你也可以向媒体透露有利于你的叙事啊。对。但是我听到外交官跟我说这几年呢，中国其实在这方面也有改进。那比如说之前 FT 啊，可以说是非常惊人的引用中国政府一位高级官员的报道，证实了一个消息，说普京跟习近平在2月4日会谈的时候没有说有关于侵略的计划是什么样的，习近平不知情，并且认为被普京欺骗了。这就是未来我们为什么看到在乌克兰的中国国民没有及时撤离，侵略已经进行到第三天了，中国才开始撤侨，中国没有任何理由把在乌克兰的国民的生命放在我们叫做这个火线上啊。哎，那这个我觉得就基本是一个国家的一个政府官员向媒体一个比较正常的表态。对，之前中国比较极端的就是什么呢？你一方面说国际媒体不讲好中国故事，国际媒体有什么义务讲好中国故事？你又不讲故事，那大家只能是靠哎对手方是怎么说的这样来构建叙事。我昨天就在想，我说你这个习近平啊，现在讲话这个事情还是使为西方感觉到你在讲这个话的时候，他会有一种冲击的感觉哦，原来习近平也是这么思考的，习近平也有这样的说法啊。那么我就想，你如果你不能接受西方采访，你先接受李奇一次采访。哎，同意，对不对？你这样的话，你毕竟是这个你们是不是老乡啊？不是西北老乡，对吧？你至少就是说有一个缓冲的机会。我希望习近平要尽快的接受媒体采访。对，啊，这一点是越早走出来越好。对，因为有些事情可能你内部有这个政治斗争，你的地位不是太稳，不敢公开的讲话，这个我也能理解。但现在你的权力非常稳的情况下，你应该比较自如的去和媒体接触，不一定要搞得那么神秘了。
可以增加一些透明度。我觉得习近平本人是愿意的，我认为他也有这个性情，也有这个能力，主要是他的幕僚人员啊，故意的拍习近平马屁，故意的想保卫习近平，因为呢，在这段访问的时候，每一次都会出差错，对，每一次都是搞这些花术，甚至花术比本质内容还重要。这个时候他们就受不了了，他们就会受得惨，不是他就会是非常紧张，你知道吗？在皇帝面前叫半边如半佛，对对对。所以这个是中国政治里面最令人担忧的一点。你这个黑箱政治，其实中国没有那么的黑箱，是可以出来讲的，对不对？你比如说对俄罗斯的俄罗斯侵略乌克兰战争，刚才他讲得很清楚，你马克龙那句话讲得多好啊，他怎么形容习近平的叫什么叫有一个词叫真挚，对啊，很真挚啊，你这个是不隐匿的一个形容。当然相比这个泰勒多来讲，马克龙我认为就相对来讲比较成熟一点，虽然他们也是年轻人，因为马克龙毕竟是搅和很多事情，对吧？就是说他越来越比较成熟。现在最糟糕的就是泰勒都不算最糟糕的，最糟糕的是那个英国的首相叫苏纳克，苏纳克简直是这个像一个实习生都不算了，对不对？他就是一个实习生啊，就是实习生了。对，没准之后几个月之后又被换下去了。哎呀，这个聪明肯定是聪明，有钱也是有钱，有脑子也是有脑子，但是唯一的问题是，国际政治不是靠你脑子有脑子的，国际政治是需要经验，对吧？你故意要讨好美国，你要讨好这个英国的选民，这没问题。但是你话讲的那么绝对，你为什么不能讲的稍微含糊一点？你说啊，中国对英国构成了系统性的挑战，对吧？威胁。然后，但是其实媒体的解读啊，是这已经比他的前任那一位特拉斯往后一步了。对，所以那个人是跟着下台了。对啊，所以你在这种情况之下，习近平是什么？习近平是这次从紫禁城出来，大家都想去看看这哥们，你人哪个也还不知道任你什么时候结束，他成为真正的。叫什么张寒红炸子鸡啊，是什么玩意儿呢？就是说本来是美国当然是老大，对吧？然后这个祖科啊，这个印尼的总统是中道主，实际上这次真正风光的是习近平。他一天好像接待的这个外国领导人有八个之多，而且各个国家都是想尽办法去求见习近平。别搞错了，这就是我昨天很生气，就是说你们这些西方的观察家们，你们这些啊这个反习的人都说中国这个外交四面楚歌，习近平怎么样？但你看习近平重返这个国际舞台的时候，为什么这些国际组织、这些国家的领导人都要去求见这个习近平呢？不是说习近平多有魅力，而是说中国这样一个人口的国家，中国这么一个大的市场，中国这么一个制造能力是全世界是不可忽视的。哎，还有一个就是习近平没出来的日子太久了，对，其他的拜登你想先见一见，对，拜登见过人多了，见过比较多了啊。习近平三年没出门了，这一次出门大家好好看个够，下一次出来不知道是什么时候了。不知道。哎，话说回玩笑，咱们再说 G20 会议，问一下何明先生 ，G20 会议最开始这个 G20 到底是怎么来的？不知道您有没有了解过？我不了解了，忘记了。哎，这又有一个问题，我要给你机会。G20 它原先是叫财长级的会议，对本身是一个经济会议，那是怎么由财长级会议升级成为叫元首级会议的呢？一个重要的契机就是2008年的全球经济危机，当时大家就发现了，解决这样一次全球性的金融性的灾难，不能仅在财长和经济官员这个层级进行解决，必须要有各国国家元首的参与。所以从那之后呢，可以说是 G20 的一次升级，从财长级的会议升级为了各国元首会面的机会。现在就有一个问题了，这一次我们又面临一个全球性的问题啊，不管是俄乌战争、全球通胀还是疫情，都是全球性的挑战。那么在这一次 G20 是不是会有升级，是不是会有更新呢？我也很欣慰的看到，在 G20 呢，全球对于有关于通胀以及在通胀之后美联储加息对于各国的跨国溢出效应呢，也是有这样的一个声明。声明中呢，特别说连20国的央行啊会继续关注全球通胀问题，但是强调有必要限制加息带来的跨国溢出效应，并且重申叫做对避免汇率过度波动的承诺。为什么这一点非常关键呢？因为我们知道美联储加息解决的是美国国内自己的问题，通胀很高，但是由于美元在整个全球中的地位，美联储加息可以说是震动了蝴蝶的翅膀，引起了另外太平洋一端的海啸。
跨国溢出效应所指的是美联储加息对于其他特别是发展中国家外债偿还成本的上升，同时呢，美联储加息导致美元不断走强，对于其他各国的货币也造成了贬值的压力，特别是对那一些依赖于进出口贸易的国家来说，哎，你今天同一批货物价值10块，明天变100块，后天变5块，这谁能受得了啊？还有投资，哎，对，投资也是、啊、投资很多利率很多发展国家是靠西方投资的，你美元这儿一升值，投资全走了。对，所以啊，很严重的问题，很广阔的问题，需要统一的解决方案。这一次呢，其实在 G20 会议上，我们也关注到耶伦和易纲进行了2个小时的会谈。那么到底谈了什么样的内容？明先生，你有什么观察和了解？我觉得通过这个一个主要是对这个大宗商品的这个价格的问题也能表示了一些担忧啊，另外就是担心呢，就是中国进行报复，现在美国的政治气氛啊，就是要去制裁中国，要去打击中国，要限制中国，尤其是最近的这个新编啊，那么我们华人也是特别的关心，但是事实上呢，就是中美之间的关系是非常的广阔的，不仅是简单的咱们看到的这个贸易，实际上在供应链、生产链、技术链里面啊，这个双方的依赖程度是很高的。中国依赖这个芯片是真实的，但是美国依赖这个中国的系统也是的，真实的啊。如果中国采取报复的措施，美国的技术科技同样的会受到伤害。但是中国看采取什么样的战略，那么一般以为呢，就是中国以牙还牙，但是我们就嘲笑了中国，你的牙齿有多少了，对不对？你不够。但是在一个以前，李奇不是在华尔街电视华尔街论坛里面讲到了一个事情，让我觉得很有思路，因为正好符合我的想法。因为我的想法就是美国现在很强大，中国呢啊，有人说是老二，其实我觉得老二和老三并不重要，中国自己的问题很多，面对这么一个老大生气，你就让人家一点，给一点面子，让他们打几关也无所谓，更重要的是不要去挑战老大地位，对吧？中国也挑战不了，你何必去挑战呢？你中国最基本的问题都没有建立。那么这个我这种想法吧，就是说啊，得到一个印证啊，就是这个啊，李奇博士讲的。那么实际上呢，就是说啊，在这一次的这个 G20 会议上啊，中国明确的表示不挑战国际现有的秩序，那不等着美国支持吗？不挑战美国的霸主地位，那不等着你就是老大了，我不想跟你玩了。更重要的是说了，就是中国不愿意对美国的打击行为进行相应的完整的报复，而这一点是很重要的。也就是说啊，美国可能会限制中国的这个芯片，中国是不是在系统上面下功夫呢？就反驳了，可能性存不存在我不知道啊。但是按照李奇之前讲的，就是说中国未必一定采取相应的报复措施，而是采取了就是把中国美国的企业美国的市场更多的融入到中国的体系里面去，这样的话呢，美国能动的动作就更弱一点，是不是这样？对，是一方面这样，但刚才何斌先生提到一个很有趣的问题，中国不挑战美国的霸主地位。哎，在有一个细节上，大家可以看出门道，到底是什么细节呢？我们请我们的导播放一下习近平和各国元首的握手照。我们先看习近平和除了美国总统之外的这几位握手的站位有什么样的特点。好，我们放了这样一段小视频啊，这呢是有媒体人士在观察到这样的一个趋势之后啊，特别剪辑整理成的一段小视频。我们就发现在照相的时候，习近平永远站在照片中的右手位，或者是实际站位的左手位。哎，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难道左手位有什么特别的风水讲究吗？这个熟悉给领导人拍照的人呢，就说为什么呢？说你要站在左手位啊，你是伸出你的右手去和对方来握手，对方呢就必须身体是侧过来，哎，挡着自己身体的一部分和你握手。我们请导播放一下静态的照相图，我们来看一看这其中有什么样的奥秘。这呢就会显得呀，你站在，我们请导播放一下那张图。好好，大家看到屏幕上就展示的是习近平的握手图。如果你呢是伸出自己的右手，你就会显得你自己的这个人像比较饱满，你是正着对着镜头的。而和你握手的这一位呢，就不得不侧过身来，用手挡住自己身前的一部分。所以呢，明显看出谁是主角。在和其他的各国元首照相的时候呢，习近平永远是站在这个位置，哎，自己的形象呢特别高大，对方呢好像总是要啊弯过来低着头，把手伸给习近平让他握一下。只有在和拜登拍照的时候，两个人的位置倒了过来。
因此啊，我看到有一位多年有外交经验的这一位啊，这个现在呢是一位研究人士说啊，说这是美国外交取得的重大胜利，让拜登在见习近平的时候站到了我们说照片中的右手位啊，让拜登显得更高大一些。这样理解有没有道理，还是纯属巧合？但是你看看今天我为什么跟艾薇会换位置？对，我会换一个位置，对啊，就是因为我受招聘的启发，其实讲错了，是一位教授啊，他同时。他是个科学教授，当然同时是风水大师。他说你跟 Eric 的相看起来啊，你要换一个位置比较合适。哦，是吧，正好就跟今天习老大混在一起了。对，是啊，正好混在一起啊，我们也换位了。